去问屋里，哎呀，又输了2瓶。臭不着的，还没睡觉又回来了。我问人屋里，人屋叫我了。你得考考我。飞机上的服务人员叫空姐，搞天上的呢？哎，这我没对我说，好像是。搞天上的叫弟妹。哎呦我的妈！出去睡得是这样屋去去。不是我想想，我得想想起来了啊，说叫什么？那是叫搞天上的叫高家。哎呀，我去说，是天下公主。我就是天下公主。你也别说是叫搞天上的，你得画过，你画过轮船上的。轮船上你说叫什么？轮船上的叫漂移。漂移，你漂吧。说话叫什么？水母。高冷了，水母。你的水母。海底捞。海底捞都出来了。这你别笑。